咳了多久啦4月15号之前就已经咳了1个星期了。哎呦，乖乖，那这1个月老得病，晚上咳还是白天咳？都咳。10月怎么样10月蛮好。刘奶奶要听一下，宝宝还不错。好，刘奶奶要摸摸脉。你看她的指纹呐、有点青涩，看到没有？说明体内还是有热。把舌头伸出来，刘奶奶看看。哎呦，太棒了！哎，对了，她的咽后壁就是腭弓上还是有点小红点，说明她热还没有清退尽。这时候又有那些流行病啊什么的，小心啊！好的，刘奶奶给你开药啊。